我是李冠慧，然后朋友都叫我Amy医生，然后我来自台湾，现在居住在北京市。那我是一个医疗美容科的医生，那主要是处理问题肌肤，还有就是皮肤的抗衰老。就是在台湾高中毕业之后考试参加港澳台联招，然后考到那个北大医学部，念了本科，然后再加上那个北大医院的皮肤科硕士，然后这样子八年毕业。之后为什么会选择留在大陆工作？主要是那个台湾他没有承认大陆的学历，万一我就是再回台湾的话，我等于是只有高中的学历。好，那算了，那我就在那边好好做我的事情。但是主要是现在是好多台湾的医生都到大陆来了，就是我们这些台生会不会一定要想回去怎么样？其实不见得。大陆方面，我他能秉持一个开放的心态，就是我欢迎你来。如果说你有实力的话，就是你受到认可，那你就可以留下来。他比较不会就是说因为怕这个政策或是人口数的不够，然后去挡住外来一些竞争了。对人才的这种方面的话，我觉得他其实是比较 open 的心态。